兄弟们又来修车了。这个车今天上午我老婆开去上班的时候，发现就是什么气囊灯亮了，然后这个电瓶灯亮了，然后车机这个收音机这些都不工作了。然后我就把车慢慢开回来，开回来的过程中还挺吓人的，因为发现空调慢慢的不吹风了，然后就是转速低一点的话，这些显示屏幕的灯就开始灭，然后就只能说 OK， 等红绿灯上挂空档，把转速维持到3-4千这样子，稍微有点电量。然后正当我要倒车开进车库的时候，然后它彻底就熄火了，就是我就停在这儿，然后我就拿了一个那个就是 jumper pack 叫什么，就是给汽车充电的一个搭线的，把它给搭线了，然后充电后把它启动了，开进来了，亮了电压。这个东西就是在发动机运转的时候应该有13.4伏，然后它的电压基本上就是一直往下掉。那么说明我们的发电机光荣退役了，它现在是将近18万5千英里吧，差不多30多万公里。那我现在就是要把这个发电机给拆下来，然后拿去当地的汽车超市做个检测。如果说有问题的话，我们就只有再买一个发电机了。这个车估计要趴窝几天了。第一步就是把这个接线器就是控制线给拆掉，然后我估计我要松皮带吧。松皮带的话，我要拿一个长扳手把舵轮松一下。这个地方是14毫米的，你要是没有这个工具的话，你可以用呆头扳手，然后往自己这方面掰，然后掰了后呢，然后再用手把这个皮带拨出去。我一边拍摄不太好演示。然后我已经把皮带松掉，你就搭在这儿就行了。我从这个发电机上拨掉了。然后这个的话，你要是没有，你可以用14毫米的呆头扳手，但有这个工具肯定好用一些，毕竟力臂大一点。然后我应该是要卸2颗14毫米的螺丝，把这个给卸掉，然后下面还有一颗，然后再把这个给发电机给掏出来。现在有点烫，我等个20-30分钟再弄吧，就是等车凉下来再弄，太烫手了。这个工具就长这样啊，就是一个很薄的扳手，然后上面套个14毫米套筒。这个14毫米当然是越薄越好用，不过这个能伸进去就行。然后做这些之前把负极先断掉。这个支架上有个8毫米的螺丝啊，你把这个卸下来，不然等会儿这个线和怎么讲，这个线和这个发电机没法分离。当然你可以用钳子来加这个叫什么卡扣，然后把这个松掉也行，但是我觉得拆8毫米螺丝更简单，我就喜欢这种设计。新车的话，很多时候没有这个设计，你就得拆这个塑料卡扣，拆半天。然后这里有颗12的大螺丝，就是固定这个发电机的，在这儿把这个拆掉。下面还有一颗，我们把那颗12也拆掉后，我们就可以把发电机取出来，然后再拆这个10毫米的正极就行了。我把下面的14给松了，但没完全松下来，你这样就可以把这个发电机给这样子转出来，然后我们把这个10毫米的正极给它给拆掉。我们把正极螺丝卸掉后，这根控制线加正极线就彻底松掉了。然后大家拆正极线的时候注意啊，就是不要这只手撑着这个，然后这只手固定住它，然后再拆。你不要这样子，因为它这样子如果是旋转状态的话，怎么讲呢？你会这根空调管路或者冷却管路，这根是什么？这根是空调管路会受力，你不想这根空调管路受力啊。然后我们现在把下面那根14的给螺丝给它拧出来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发电机给拿出来了。就是要把这个拿出来的时候，你估计得把这个副水箱给抽出来。不过本田这个副水箱就是直接一个滑槽滑进来的，否则空间有点不够，也不算很难。然后我们现在就把这个发电机给抱出来，我们就可以拿到当地的汽车超市去试一下，它是否还是好的。我估计它应该已经挂掉，在这里。然后我们把这个发电机拆下来后，拿到汽车店来给它做一个体检。如果说真的是它坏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回家在网上订购一个了。刚才我做完测试，这个发电机确实挂掉了。我们现在就是回家看一下是不是电刷挂了，然后再决定是买一个翻新件，还是买一个电刷，然后自己在家重组。然后把3颗8毫米卸掉这里，然后你就可以把这个外壳取下来了。
外壳取下来后，我们就把这2颗螺丝给拧下来，然后把电刷取出来，看一下还剩多少。然后可以看到这电刷剩的确实不多了，但是它这些部分都看着还可以，就是没有严重磨损。我手指抠一抠的话，也没有感觉到，就是这个铜的部分有磨损。我估计换个电刷能好。我等会儿去 dealer 买个电刷吧，我觉得这样子可能性价比比较高。如果说整个换的话，买个博士的是120，电装的是167，还挺贵的。因为这个轴承什么的也没异响，也挺顺滑的。我可能要改变主意了，因为大修包要60，电刷20，但是我在转这个的时候，我听到里面有听的，就是微弱的声音，虽然轴承还是有很紧，但是这么一转呢，里面有那种滴滴答答的声音，我觉得还是不要冒这个险了。如果说要把这个东西拆开大修的话，那买零件就60-70块钱了，不如直接买一个人家翻新好的，买个博士的或者电装的都可以。怎么讲呢？就是转的时候挺顺滑，但是你凑近了听有金属敲击声，说明这个里面估计有些东西已经开始老化了，就不要冒险了吧，买一个新的。同样的原厂翻新件啊，我就不录屏了，就直接这么拍啊。就是电装是12个月的质保，然后博士是便宜一些，120块钱，24个月质保，那我们就买博士吧。如果说质保差不多的话，我可能会买电装，因为我觉得电装的品控意识比较好。电装这个是105安的，博士这个是130安，所以说都是翻新件，现在原厂件全新件要500-600了，只有 dealer 有卖，基本上不太合适。那我们就买这个博士的。然后我去买了一个给电池充电的充电器，这个发电机会大概在3-4天后到家里。你为什么要给它充电呢？这个充电器速度很慢，因为电池亏电。如果你把新的发电机给装上去，然后电池亏电，你当然可以用 Jumper Pack， 就是那种我有个锂电的嘛，就是可以把车启动，但是这个电池啊极端亏电的情况下，发电机的负载会很大，会影响它的寿命。所以最好办法就是买一个这样子的充电器，先把电池充满，然后再连接。而且这个深度亏电电池，到时候我们把车启动好后，还是得去汽车超市，去沃尔玛检查电池的健康程度。如果健康程度不够的话，那只有换电池了。大多数发电机，它们的作用是维持电池的电量和缓慢的给电池充电，它不应该大量的给电池充电。我们看啊，这个舵轮，我发现它有点就是沙沙沙的声音。那我等会儿就把它拆下来。拆这个舵轮的话，你需要的是这么一个14毫米，然后逆时针把它松掉就行了。我刚才已经把它松掉了，用这个薄薄的专门 serve timing belt， 不是 serve driver belt， 就是用拆驱动皮带的，你可以理解为比较薄的一种扳手吧。我已经把它弄松了，然后我们就把这个拆掉，然后我们把这个舵轮给取下。我估计花几块钱买个舵轮吧，正好我们换发电机。然后是个 NGK 的轴承，在手上转啊，确实有沙沙沙的声音。然后你看有点晃。我们的新的发电机到了，墨西哥重新组装。我觉得德国博士的做工是不如电装的，因为之前我买过给雅力士买过电装的，也是翻新发电机，就这些地方你看，那这德国博士做的什么工，就都有点掉漆，然后整个这个塑料也是回收塑料，这个地方就不像电装是不会用回收塑料的，用的一般都是这种比较新的塑料，这个感觉像是回收塑料，就感觉各方面还是差点意思。然后这个地方是金属的，这个是塑料的，我觉得能用吧，但确实没有达到。哦，这是金属的，就是做工比较粗，就感觉没有原厂发电机做工那么细。只是看起来，我觉得，好吧，那就大家知道，还是买电装吧。虽然电装的质保没有德国博士长，但你说这个玩意儿用不住嘛？我觉得也不至于用不住，就确实和电装有差距。然后大家看啊，这个东西是一个可以滑动的一个螺丝，我刚才试装了一下，装不进去，我没办法，我只有
拿螺丝加一个套筒把这个往外拉一拉，这样子这边就有足够的空间。电装一般怎么讲呢？上次我买电装发电机，这个东西不是被压回去的，说明它在翻新的时候没有把这个东西归位。我觉得，哎，好吧，就是博士的发电机没有电装那种满意，电装的那个翻新机真的跟新的一样。博士这个你还是能看出来有些旧的问题的。我们照旧还是把这个正极螺丝先装上，然后把这防尘套给它关上。这防尘套怎么塞不进去的？这对比了零件的，我可能单手不太好操作吧。然后再把这个插头给它插上，然后再把这个支架螺丝给它上上。然后我就把这个螺丝归位，上面是12，下面是14毫米，我们就把它拧紧。然后这里的8毫米螺丝是这个支架，然后把线路插回去，把防尘套装出去，整个发电机就装好。然后我们再把舵轮装回去。这个是个新的舵轮，这个新的舵轮是谁造的？是这个牌子叫做 Litens 好像是OEM 厂商，但之前他们的这个是写的 NSK 的轴承，这个是个中国轴承，但是听着没问题。现在这个东西就没有沙沙的噪音了，里面明显是有油脂的，手这么转一下，它不会一直疯狂的转。这个老舵轮的话，对，就不太对劲儿了，就老化了。既然已经拆到这一步，就把这个新的换上去。我们把这个舵轮放上去后呢，放到张紧器上，然后再把这颗14毫米螺丝给它拧紧。这个是42 foot pound， 大概是50-60牛米吧。我们可以拿扭力扳手把这些螺丝都拧紧。其实棘轮扳手很难放进去，我这里就用了个棘轮呆头扳手加一个超短的那个叫什么套筒，这就是为什么你修车工具齐的话，很多事情就变得很简单。这个是带棘轮头的呆头扳手。然后这边是个22，这边是个14，这样子的话它就超扁平，这样的话就塞进去。一般的棘轮扳手加14毫米套筒是装不进去的。然后这个东西虽然能塞进去，问题是它没有棘轮，你基本上很难把它上紧，没有活动空间。我现在已经把它上紧了，因为上紧的一瞬间它这个弹簧会往下压，那么差不多就是42 foot pound， 我们不用很精准了。然后现在这个舵轮就没有任何噪音了，就很好。我现在把这个皮带给装上去了，但是装皮带的时候很容易，下面这些地方很容易错位。你如果错位的话，你没有办法，你只有拆轮胎，把车架起来，然后把这个护板给摘开，然后把张紧轮松掉，然后先把下面的皮带就位了。当然有个办法，你可以用扎带先把皮带扎到这些舵轮上，然后呢，这样它就不会错位。你再在上面上松紧带。我当时是一只手压这个扳手，另一只手这样子盲操的，比较难受。如果有个人帮你的话，就会简单很多。然后我们给它测下这个电压，因为确保启动的时候，就是这个电瓶不要是亏电的，因为如果亏电的话，这个新的启动机那个发电机负载很大的话，它会导致这个发电机的寿命锐减。12.7啊，这是可以启动的。然后我们进车把车启动一下，看一下效果。然后启动后没什么问题啊，之前这个屏幕灭了，收音机灭了，现在都是能工作的，就是各方面都恢复了，空调也开始热。当时开在路上，它已经这个仪表显示灯已经开始不亮了。我们给它运行一段时间，然后我现在再去测一下电压。测下电压，如果说它是14伏的话，那说明这个发电机就正常工作。然后这里有 ABS 灯、traction 灯的话，没事，我们等会儿插上补码器，把它清个故障码，应该没什么问题。就是当时亏电比较严重。然后我们看这发电机发电14.43伏，很好。然后这个发电机是130安的电流，然后那个原厂是105，电装也是105。只是这个发电机做工比较差，希望博士能在里面是认真翻新的，起码现在是能用了，是好的。之前那个发电机去汽车超市我们看了，它根本不发电了。然后我们再把轮胎上到78 foot pound 啊。现在要做一件事情，大家以为修完了就完了，其实不是的。我们现在要去沃尔玛，让他们进行电池检测。如果说虽然这个电池因为严重亏电，很有可能健康已经不行，你现在不检测，别到时候电池又坏了，然后坏在路上就很麻烦了。一般来讲的话，车如果说电路系统出故障，发电机出故障，会出一个电池灯。
那么那个时候你就应该把车停到安全地方，不要开了，不要像我老婆一样傻傻的继续开，以为是电池问题，是发电机的问题，很多时候。然后我现在在读码后发现有2个，叫什么？2个故障码，我还是稍微看一下吧，看一下，如果没什么大问题，我就把它清除掉，然后再开一开，看一下故障码会不会再回来。可以看到啊，然后是说是低电压导致的，那我们就知道基本上是和我们发电机故障相关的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 code 给擦掉了。然后刚才看到车身控制系统是低电压，所以说 ABS 灯和那个 traction control 就是叫做什么控制就是刹车控制吧，就是 traction control 中文不知道叫啥，亮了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气囊是不是也是因为低电压的问题？对，也是电子故障啊 ，DCT short in passenger airbag。所以说也是电压问题，那我们就把这个给擦掉。我又把车重启了一遍，现在就是完全没有故障灯了。之前那个就是乘客端怎么讲呢？说是那个 indicator 就指示灯 short 就是说是短路了，我估计也是发电机问题，因为当时这个车电瓶亏电快启动不了的时候。就是快在街上快在我们家门口熄火的时候，我勉强从我老婆单位开过来的时候，就这个仪表盘已经所有灯都亮了，然后车子就是正好开上来的时候就熄火了。我是用那个 Jumper Pack 一个锂电池的启动电池，然后把它给启动了，然后勉强把车倒回车库的。然后现在这个车应该是全部修好了，我们现在唯一要做的就是去沃尔玛检查电池。我刚才在沃尔玛把这个找里面的师傅测了一下电池，然后电池检测出来是好的。寿命什么没有问题，那么就继续用吧。就是在美国这样的，你电池是哪里买的，你就可以去这个地方检测。如果是坏的话呢，这个还在质保内，可以打折购买。然后加上沃尔玛的电池相对比较便宜，那我一般是在这里买，他们也会免费包安装，只要不是什么很复杂的德国车什么在座椅下面的电池，他们一般都会免费帮安装。不过我一般来讲都会自己安装，因为找他们安装有的时候要等2个半小时。好吧，这次我们维修就完了，再给大家看一下这博世的糟糕的翻新做工，这钉子都没有重新喷涂，拿到手上全掉漆。墨西哥制造，好像电装也是墨西哥制造，但是要好很多。然后这个泵是广汽本田的，我是从国内海淘回来的。然后我们之前去年换了那个启动电机，是电装的，那个质量真的是没话说。然后我们现在这些发动机附件，我估计就是最下面那个空气压缩机没换过，那个是个电装的，不知道前车主有没有换过，可能没换过，应该是原厂的。怎么讲呢？基本上这一套从转向助力泵、发电机、启动机就差这个空调压缩机了，看它未来哪天挂了吧，哪天挂了后我们再修。好吧，这期视频就完成了，拜拜。